What's up, 高雄 ？When I say this, you say RBL. This RBL. This RBL. Yeah, yeah, yeah. That's right. 我们现在在高雄进行我们的 This RBL 冠军之路的附决赛。然后今天也要先感谢各位观众，我们的评审林普、比利跟红豆。然后在我左边有一个特别来宾，他从中国福建过来，让大家介绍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Oli， 是一个复古理发师，每次像 NBA 的那种黑人发型的理发师。然后我也是这个纪录片的一个制片。然后这个片子呢，主要就是一个就是把这个文化带入到一个中国的一个状态。然后没有任何的盈利性质，因为我们这个站已经是到第二个站，第一个站是在澳门，然后还有到珠海，然后到澳门，然后现在是在台湾，所以。希望大家能支持，因为确实都是为了 hip hop， right？ For the hip hop love。Make some noise for that！ Ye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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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ah！ 然后不要再等，谁？哎呦，大家好，我是 Q 毛万，来自文大乐舞文大 hip hop。对，好，我要抱歉，那修导影片拍太低能了，下次不会。然后开大哦，好，快点快点，我要对俊生传。大哦，哎呦，这是大哦，来自高雄，垃圾话多。All right， 没错，这是我们的附决赛，所以我们的获胜者会晋级到我们的总决赛，在台中举办。那一个 round 90秒钟，有谁要先开始，还是你们先猜？好，请后面的朋友后面的朋友请安静下来，我们要进行我们的比赛，谢谢。All right， 大欧 ，Let's go。还有，让我隆重介绍，他叫 Q 毛万，那他马子一定是陆小曼。他跟小曼炒饭，他还说他床上技术好，让你射精的速度好慢，你的屌像导弹，你这个烂屌，那就给他被狗咬烂。无名小卒，恭维你的无名小站。还有，当我得知对手是你，他妈我就先沮丧，这屁孩毛还没长齐就滚回家玩仙女棒。明明是个小 B boy， 就被来劳斯圈瞎搅和。他爱捧大屌，他说 BR 的屌，他才刚咬过。你满嘴原创，但都是抄袭，还有网友别呛，但你真的超级烂。不是我要垫你，同整实力那你一定垫底。你烂就烂，还想耍贱招，要评审帮之反击。他妈的，自以为烫了个卷毛，就是尼可拉斯凯奇。你们要拍校园鬼片，那你们可以找他。每次拍照都扮鬼脸，我以为他是文化大学的宝拉。文化大学的宝拉。三位，鼓励，掌声一下。说真的，你实力甚至比我的毛皮更低。那我劝你改名叫陈柏睿 ，A.K.A. 薄皮嫩鸡。这个自大狂他开始焦虑，因为这次有了不同的遭遇。你以为满嘴屁话含糊带过就能够赢每次？那我劝你打炮心，然后共吻你他妈的新北市。嗨，要，我等下电你，就像等下刚刚嘎逼电 Josh， 你不要太嗨，棒，等下从三楼掉下去。他讲话含卤蛋，又喜欢口齿不清，控制不了括约肌，像条狗乱拉屎，这叫狗屎不清。对于投资不精，还想要打篮球，你汗水像橄榄油，臭味在这里残留。把不到妹，你可以试试找男友。假如我是矮富帅，那你就是老残穷。我说大欧，你瘦得像竹竿，要不要再多吃一点？面对这瘦皮猴，让我的攻击都找不到实力点。你这纸片人，等着被我来电哭。其实我不止骗人，我还骗你这头白面猪。先别垂头丧气，是你身材不够上进，提醒你肥胖坏处，不然死神迟早盯上你。高血压、痛风、气喘，严重点会导致心脏病。今天戒酒，没事的话，维他命每天吃三滴。糖尿病让你掉点滴，像在抽雪茄。痛风、肾脏病，再胖还可能会得高血压，容易气喘。老了在病床上，你要找谁对话？血脂肪过高，你的智商也随着你的关节退化。现在减肥还有机会，你别心态沮丧。我能阻止你饶舌，但阻止不了你下肢静脉曲张。老实讲，一直说你胖，这梗有点了无新意。但洗脸可以用洗面乳，你别一股脑出精意。我尽心尽力在精细，用最真挚的一段心意告诉你，别人是在胸部里装细胶，而你是在肚子里灌氢气。这个在中间，所以我尽量
对，不要过 ，OK？ 可以靠近一点。第二个，还有开口十句有九句胡烂的，我是懒得跟你这傻屌灰。我猜他等等会羞愧的躲进那边的杂草堆，根本没人理你。你讲的话都只有虫会听，但我从没看过像他屁话这么多的红贵宾。上次乱呛勾引，还急急忙忙的跑去跟他们道歉，一定是怕走不出公共，还被他们捅得肛门爆裂。嘿，没错啊，我是混了一点，但还是每天到处学习，增广见闻。而你只会像废人一样，整天赖在床上，跟旁边的妓女说真爽，见人。你想当冠军，但你不够格，脱下裤子，包皮还符咒者，你怎么好意思说你的嘴巴像火药库？我听完他的韵脚，只有一句话想说，我要吐。还有歌词像肥料，攻击毫无力道，还妄想当狙击手，对我造成的伤害好比帮我打手枪接你去洗手。你刚刚所作所为，就算连上帝都无法宽恕你，我买特大号的狗笼也无法关注你。他所犯下的重罪无法轻易特赦，他没有新特赦，这场单方面的虐杀，我屠宰他，我像是希特勒在清垃圾。嗨。有，对，没错。OK， 注意一下。对，没错，我就是一头卷毛，我就是红贵宾，哪像你，你妈射，你爸射进冰箱的冷冻库，金虫刚退兵。要，我用花式的韵脚屠宰你，就在第二 round 时被我强奸八次，失魂丧志，上次胜利还要靠灵魂忘词。你的尸体被我打捞，再丢进油炸槽，在高雄被羞辱，还敢说这是你尬逃？一脸处男就想打炮，我再想你有哪招？连女朋友都交不到，还想劈腿学九把刀？哎，连这人也能上台自以为热门，我又赢这轮，再从我脸书抛出我赢这连胜文的连胜文。我喝调酒套可乐，而你套咸蛋，我靠自己不靠爸，而你他妈去靠连战。同样玩弄着韵脚，而你们只会学熊仔，又抄袭步叫喝味全牛奶，让你一直哭我主宰这场比赛的成败。你像黑心商人的病死猪，放三个礼拜也能卖，吃下去首先会抢先红肿，这样也好，我宁愿溃烂也不要看你像在强奸瞳孔。其实你跟灵魂没两样，一个爱讲情色，一个讲政治。我的文字多绅士，像正式被证实，这是城市不用花俏的绅士就能拼凑残忍的生字，而你愤世嫉俗的攻击，像思想空洞的僵尸，也真是从不被国人正视的你，也顶多去拍活人生字而已。哦，你会觉得自己强，是因为你还没见识到我的快打功力。你上次的表现烂到我有 FGLEC 的拜把兄弟。说你们是兄弟，不是因为你们都喜欢抠熊仔，而是你们被呛包的时候好像都习惯拨刘海。看得出来你其实胖子，那你最好小心点。难道你忘了吗？那是你这场比赛你对我像是拿张纸顶棒子，但你忘了吗？那位评审他上次也说胖子顶胖子。你说胖子交不到女朋友，这到底是什么鸟见解？你也会把妹吗？你也是把得到小燕姐。还有，你这水脑袋在装水手，还不支持我想与我干上，你只会被众人所淡忘。参加 RBO 为了刷存在感，还想要求纪念，其实大家都不想聊你这他妈的同性恋。还有，这场比赛已经接近尾声，而你依旧无辜，而你依旧无辜。这场比赛已经接近尾声，而你依旧无法注视着我的尾灯，都快输到脱裤了，还有闲暇时间去 Seven 寄公仔？那我用跑车的速度刷过他头上，让他从卷毛变成地中海。还有，其实这场胜败与否，我根本就不放在心里。你要你就拿去，但看你害怕的样子，像是被胁迫。我来教你做人，我根本就不在乎结果，我只在乎过程。啊、胖子啊，会喘啊。OK， 我可以明白。干！还有他两眼已经被我的韵脚戳瞎，而成为了一个……等下，他两眼已经被我的韵脚戳瞎，而成为一个。无法招架的盲人，我再次宣布 Q 王万今天成为我刀下的亡魂。太、yeah. 最后要
他分享星座动态，还去上薇薇安的讲座，说什么一个人的星座会决定脾气的强弱。我想说你没讲错，也知道你从没强过。少女漫画的放讲桌，你这小龙女还妄想要学杨过。我大脑里的思绪异常的淫荡，文字的冲击随着灵感又鸣放。如果我的表演能让人开心的摇尾巴，那失恋的人看你的长相应该可以聊情商。因为你全身上下肥肉不堪一击，我把你虐杀之后饱餐一席，没意义的攻击被我用脚掌抵挡，你抵抗能几 round， 最后还不是死在小港机场。人人都能恨我，但你这失败者例外。观众的耳朵都被你的烂歌挤坏，想当哥吉拉这梦想也太奇怪。别人当麦克乔丹，而你当麦克鸡块。当我打开 WhatsApp， 工作邀约全是他不会的。假如要我说大欧的歌适合何时听，那我会说拉屎配的。老实说，你学胖虎，你真的学得超像，那种烂程度对我来讲根本是在隔靴搔痒。我的歌词可以隔绝刀枪，你们可全遭殃。哎，你最大能耐顶多就是隔月靠墙。最后我想说，没词汇的你别再靠你那烂双运撑。你也知道我刚杀完大可在店里，我下个再干黄俊生。哦 ，Make some noise！ Yeah！冠军之路副决赛，我们先请一下我们的评审，还有先比利。其实这场很难评，对，但是我会选他获胜，因为我觉得他的老舍啊、咬字啊、发音啊，就是比较好。那梗的话，我觉得都各有高潮，对，然后其实就很难评。那如果就是要做一个总结的话，他可能综合分数比较高，所以我会选他。一张票投给 Q101 红豆。好几场比赛啊，我一直很喜欢大欧的东西，他的梗啊，其实是很强、很猛、很好笑，就是会让全场都哇哦，就是他是很好，只是他有点落掉。然后我这梗是梗的部分，饶舌是饶舌，但是我现在技巧性的部分，他的单曲的连续押韵，这个很漂亮，很棒。然后他的梗是虽然是输到，但是我在技巧上面这部分我是投他的，而且他没有间断，他就是一个杀手的态度 ，he's a killer， 对，所以是他。Q 麻弯，林虎，不听房子，这我都不太敢讲，他讲的那个每个都针对我的嘛。对啊，整体来说。大欧的梗其实是强过他的，可是我跟他们两个看法都一样。以整体来说，饶舌的样子来讲，还是 Qmo One 比较好。对啊，你要更注意的是，如果你有一天饶舌的样子比他屌的时候，都在说你胖，没有像烂北当大哭一样。对啊，狼子都没当大哭，就是要注意你饶舌的样子，然后更连贯，然后更清楚，然后重点更强而有力的表现出来的话。这场就是你，但是目前来讲，我是给 Qmo One。你以后真的 有可能是 Biggie Smalls 跟 Big Pun。对啊，有机会的。真的，所以这是一场不相上下的比赛，双方都很厉害的。最后我们的获胜者，而且会晋级到我们的总决赛是 Qmo One，Make some noise！